今天联席的所有部门的长官、媒体、小姐女士、先生，大家早安，大家好。主席，我请劳委会的主委，请陈主委。郑委员你好。陈主委好。那我再来请教陈主委，我们农民一直在，因为我这个地方是农民比较多的地方。 那农民在这个ECFA会不会开放830项农产品进口的这个部分？那你是不是在这里帮我把它讲一下清楚一下，好不好？那我们现在那个专案进口算不算开放？是，ECFA这个部分哈，在两岸在谈 ECFA 的这个架构，要谈什么议题的时候，已经很清楚的达成共识，农产品开放不开放不列入在议题里面。 所以换句话说，在跟大陆签 ECFA 的时候，农业的这个农产品的部分，830项正式不会开放，是不是？不只是830项，连其他的1115项，它要不要降税都不会在里面。换句话说，有关农产品的进口关税都不列入在ECFA。那你们现在所用的专业进口的这个部分呢？所以830项是绝对不会在 ECFA 里面去谈，绝对不会开放，绝对不会改变它的管制。那主委是确定不会嘛？哈，是，包括111项里面，那没有经过你们的审查或者是。 这已经确定了，不会列入在议题里面去谈。不会再谈这个事情。对，好。是。那我们去年几百吨的中国遗产的这个冷藏冷冻调制是怎么样进入我们台湾的？这个跟委员报告哈，那个已经进入的这些产遗产品，这个是在我们去年执政以前都已经列入开放大陆进口。 就是属于1415项，不是在830项里面。这个是专案进口的，这个部分全部都是在115项里面的，是不是？遗产品进口那个不是专案进口，遗产品的进口是1415项，是准许进口，本来就没有限制的。哦，这个是在这里面呢。我们执政之前就没有限制的。那去年的那个沙蚁、深蚁、海鳗、温蚁、海雷啊，这种是不是算冷藏蚁？ 那些都是以前115项，都是属于以前就已经开放的，没有不是属于管制的。那怎么这个是在1415项里面那个就是开放的这些？那自由进口，那你对移民的照顾，那自由进口它就会增加，就会减少嘛。它就去年比如说今年我们的这个水灾很严重，南部的这个养殖业受灾很严重。 所以出口到大陆就少了，那大陆进口的就多了。那既然是1415项，那为什么还要用做那个专案的进口呢？专案进口是属于830项里面，我们是管制的。那它因为有特殊的关系需要的话，才来开放。比如说我举个例子，98年有这个，98年97年呢。 我们专案的就属于830项专案进口的，有这个6大类，这个用10位数，10位号码，这个就是我们货品分类10位，这个货品分类10位号码的，在我们97年执政以后，97年执政以后是6项，那97年我们执政以前呢，96年也是6项专案进口6项，6大项。 那97年5月22号以前是5大项，所以这个基本上面呢，它的这个专案进口的那个项目啊，这个大项啊都差不多。好，那今年98年说有这些专案进口的，那我跟各位报告，这个比如说有一些像这个垂柳、这个柳树、雪松、梅树，这是因为县市之间的他们的这个。 这个所谓的有，主委，我在问你说，刚在问你说那个沙蚁、深蚁、海鳗、温蚁、海雷啊，加刚底下的八百三十行来的啊，是1415项来的。对，跟委员报告哈，鳗鱼、深蚁、黄鱼，鳗鱼、黄鱼就是在89年5月以前呐、就是已经开放大陆进口了。那
89年五月到97年五月，就是在民进党执政的这个期间，他在开放大陆进口19项，就是以前国民党执政的时候是开放7项水产品的七大类，民进党执政的时候呢是开放19大类，就包括大闸蟹的活虾啦、鳟鱼啦、鲤鱼的。那既然是开放的，你为什么要用专案进口的方式这样的管道进来了？我们去年没有，我们没有在800。你刚就讲了说，因为那个什么风灾啊，影响到那个这个养殖业的那个。那个是委员讲的，是进口增加是1415项，它会随着市场的需求，它会增加减少。那有没有开放管制？是830项里面有没有开放管制？那我们去年执政到现在，我们管制的项目没有开放啊。那主委，那除了这个鱼类之外，肉类还有其他农产品有没有像这样的那个专案进口的管道进来？我跟委员报告，就是说啊，在比如说今年啊，就是98年有专案进口的，就是我刚才跟你报告的，像那些县市友好交流互惠的啊，像那个什么松树啦啊、梅苗啦，还有。这个你跟我回答说鱼类跟肉类这一部分的农产品这一部分呢、啊？没有啊，跟乔木没有关系 啊，跟灌木没有啊，没有啊。那主委没有专案进口。那今年的话，我们那个宜港的这个部分，靠近宜港的这个部分，包括那个乌鱼拢伫这个天气拢，咱拢抓无，啊，咱你看咱拢抓无，乌鱼。对。咱的今年乌鱼吼，咱要食到乌鱼季，咱嘛真困难。农民的损失就这么多，咱有退休会，咱农委有退休会，要帮人做什么吗？帮这渔民做什么吗？这个气候性变化，他们造成他们这个减少哈，这些我们会来啊协助啊，这个渔业看怎么样来改变他们的这个作业的方法，或者是啊去寻找更多的这个鱼的资源。啊，这个我们也会来想办法。想办法？嗯、你那已经都要过一个那个冬天，都快过去了，我们还要想办法。在渔季里面哈，渔季来了以后啊，我们要看它的以后的情况啊。那我们请业署啊来啊，这个跟渔民来商量，他们有什么需要帮助的啊？他们需要我们做哪一方面的技术上的帮助啊？我们都可以来跟他们来请教来商量。对，那主委再来。那我们那个休耕，我们八八水灾的因素，还有我们抗旱灾的因素，我们休耕的这一部分，我们是从45000提升到60000，是不是？这个我们因为这一次旱灾的缘故啊，必须要强迫休耕的部分，那它的休耕的这个补贴呢啊，经过啊大家的协商。啊，是1公顷8万块钱，这个吴院长也已经正式公布。那是全面性的还是某个地方？它是适用啊，我们这个因为旱啊干旱而引起的强迫性的这个休耕，啊是全面性的这个适用。强迫性的休耕是你们我们农委会去请他要强迫。你所谓的强迫是哪一个单位强迫哪一个？不是农委会哈，是因为。水资源的调度啊，它必须要做总体的这个调度啊，把农业用水的部分调到其他的民生和工业用水去。那这个造成我们本来可以灌溉的地区啊，它没有办法灌溉，那这个叫做强迫性。那以前的休耕呢，是政府提出一个休耕的奖励，那农民来选择，他可以选择休耕，也可以选择不休耕。那这个选择，这个全部都是适用这个80000吗？选择性的休耕才是维持原来的制度45000。只有强迫被休耕的这一部分才提升80000。因为水的调度的关系，让农民本来可以有水灌溉的，他现在没有水灌溉，那这一部分是80000块钱一公顷。那是一期还是两期？现在讲的是第一期。那我们彰化县算不算是强迫要休耕的？彰化县现在没有啊，彰化县现在是要休耕的地方已经有。在经济部这个水利署他们的这规划是嘉南水利会的灌区有19万公顷，那另外北部这个在北部有两个灌区3000多公顷，那彰化目前没有这个问题。彰化部目前没有列入这个补助的那个专案里面，他也没有列入要这个强制休耕的这个部分。
那我希望说，你要这个政策，如果说是类似休耕的这个部分，你是强迫休耕，然后有这样的补助。我希望说，你也让民众很清楚，这些农民很清楚，让他们知道这样的讯息，好不好？是的，是的，是的，好，一定会。好，我们会这样子做。谢谢诸位，谢谢。接下来我们请侯彩凤委员发言。